男人一把扯下自己的脑壳，想要凭借着高深的法力让大王封赏他做国师。然而大王却认为这是江湖术士的小把戏，所以直接把他踩在了脚下。接着又一脚踹了出去，就在男人捧着自己的脑壳不甘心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了大王的仇人，于是他眼珠子一转，将一缕黑烟弹射了出去。瞬间，石狮子就拥有了生命。在接收到男人的命令后，他立马就对一群人发动了攻击。领头的男人不愿意连累众人，就赶紧朝石狮子射了一箭。 愤怒的石狮子果然改变了攻击方向，男人正式利用这一点把他引到了悬崖边。接着自己纵身一跃，身后的石狮子果然也跟着跳了下去。就在男人以为石狮子被淹死的时候，石狮子突然又从水底冒了出来。